这是我在我们板桥新埔商圈拍的一段影片，好，请助理去拍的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商家现在生意受到多大的影响。差不多我猜的话掉了四成，我这里有四成几乎是观光客，就没有观光客进来。前一阵子要叫人家不要出来的时候啊，就少了一半。如果真的撑不过去，就是房屋再拿去贷。有，假日比较大，假日差不多有掉五成，平日大概掉两到三成。有，差不多三四成左右。有，可能三到五成。至少要快要一半了。做捷运的人比较少，市场就有些他们比较不敢出来。有时好，有时坏了，差几个。几千块都给两位局长看这影片呢，是要告诉两位局长嘛？我们现在商圈的生意啊，真的遭受到很大的影响。那刚刚两位可以看到，大概掉了四到五成左右。那有关于板桥的商务旅馆啊，根据我的调查，我的资料显示，大概住房率也剩一成左右，因为很多人已经没有进来了。所以现在振兴刻不容缓。过去新北市政府在防疫阶段超前部署非常好，大家很肯定。在纾困阶段，侯市长呢也说有责任他扛哦，也是赢得很多掌声。但是在振兴阶段，我一直认为超前部署感觉超慢部署啦，所以想跟大家两位讨论一下哦。第一哦，今天我们看新闻，行政院终于方案出来了，准备要编400亿，好让每一个人拿1000块可以买3000块振兴券。所以这块这个400亿的大饼就会流入整个台湾各个县市，就会流入台各个县市。那目前，我们可以看到各县市其实都推出了很多比较具体的优惠方案，像台中是已经花了600万去发商圈券。就台中市经发局的说法，效果也非常好，大概创了5000万的商机。那高雄是编列5000万，现在要针对商圈夜市去推消费券。另外也鼓励外地的民众到高雄消费，也会跟观光旅馆合作推优惠。桃园的部分会针对观光工厂、旅社还有休闲农场会发放500块到1000块的消费券。那花莲的话，6月20号开始会针对旅行社推出新台币3万到7万的奖励金，会预计创造5亿的观光产值。我想请问一下，现在新北市到底做了哪些事情？我先根据我这两天看到资料结果，第一个是经发局早上好像有报告信心经济，那我看到信心经济的新闻标题是露天电影院，这个代表什么你知道吗？这个代表说信心经济沦为口号了，不够具体了，所以露天电影院变成标题。露天电影院我在7、8年前我在经发局的时候，我们就在府中商圈就办过了。现在特别时期防疫期间，你在办那些平常的那些活动已经缓不济急了。那是不是先请经发局讲一下，现在到底防疫期间你要振兴的具体做法到底是什么？跟一周报告，其实我们在3月份就已经有进行所谓的商圈计划的受理补助的部分，那一直会到6月之前。每个商圈补助多少钱？应该是最多上限是30万，由他们提出活动规划。所以是每个人发30块，让他们自己去玩就对了。应该是说他们。好，谢谢哈。所以只有这个嘛？还有没有别的？还有什么？那，不好意思，我时间不够了哈。是，商圈的部分也有新庄跟板桥部分的商圈，他们也会配合相对的刚刚讲的折价的活动。那观光局那个观光局长部分，观光局部分是有精心款待嘛？可是因为效果太好了，侯市长下面脸书江启臣主席去留言，变成全台蓝营县市大串联，然后市长也跟那个潘孟安跟柯文哲喊话，所以这个计划就变成全台各县市都有互惠，都有互惠就是整个互惠就稀释掉。第二个问题是，现在只行销青春山海线，就针对北海岸，我们板桥地区就被忽略了。所以我希望可以针对都会的地方，可以多出推一些这个优惠措施。好，根据报告，因为你刚讲的数据非常正确，板桥的商务旅馆真的是蛮辛苦的。所以我们针对板桥商务旅馆，就包括都会型的商务旅馆，我们现在正在。不好意思，我剩15秒哈，我现在把我具体的方案建议了哈，因为各县市都在提消费券，我希望我们新北市是不是也可以加码推出消费券，比如说相对基金，你拿1000块的行政院抵用券，我们也搭配100块，用加成的方式才可以把这个大饼吸过来嘛。如果只是按照一般的活动的话，我觉得没有达到太大效果。这两个局长可不可以具体承诺一下？就是发消费券相对基金的方式，我们会用住宿补助的方式，
但是金额跟时间基本上我们针对住户补助，对住宿补助，针对消费者，不针对业者，针对消费者本身。那金发局可不可以普发啦？因为这样子都太局限，而且是我们都会区，金发局可不可以？我们大概会朝向就是说折价的方式，折价优惠的方式来做普发吗？在形式上面我们会再做评估。这就超慢部署了啊！现在都已经各县市都具体了啦，拜托加油了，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